警车、消防车、救护车一字排开，连国军都到场。机棚内大批警察跟机场人员越聚越多，严阵以待，准备迎接第二批武汉包机返台的470名国人。那我们现在的集中检疫所，我们大概现在总共将近有1500个位置，好，我们将近有1500位置，那也是陆续好持续在布建中。我们这个基地好一定要把它守好。好，不能把这个基地弄坏了。好，那反而没有量力而为，那反而没有救到人，反而害到自己。连陈时中都不敢掉以轻心，因为这回返台人数前所未有，阵仗准备更得严谨。大批检疫人员身穿防护衣，支援警力在一旁待命。2月3号武汉包机247名国人回台，当时动员上100名医护人员，最后仍有1人确诊。对比2月21号钻石公主号包机返台19人，防疫中心2次接机，第一批出动13辆游览车，将台商分送3个检疫所。公主号包机人数较少，更严谨，1人1辆救护车，分别送往医院做检查。当量能太大的时候，难免怕会有疏漏。所以我们现在院长也有说量力而为，我们期待用最有限的资源做到世界第一。防护的动作应当是可以能够像钻石公主号还有第一批回来的我们的台胞一样的这样子来做一个最好的把关。陈时中强调，已经有经验，检疫所设备比较好，才敢筹备这一次包机。机关署和机场人员各个单位绷紧神经，就要防堵疫情扩散，也考验着台湾的防疫实力。记者孙颖毅、黄玉涵、桃园报道。